我先站出来。开始。这是在北京的一个我忘记怎么叫什么名字的胡同。北京胡同。北京桥三条。北京桥三条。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位。这种出生的人会叫什么三条？三条刺龙之类的吗？这位帅哥已经那个伺候出水平了。其实，对。辛苦帅哥们割肉，啊，这现在这肉看在这里头看着就是那种血色的感觉，有就是那种红色的，就这个地方生的，你肯定喜欢吃。还有这位美女，呦呦呦，亮个相，太可爱了。这位据说从小到大用刀叉用惯的人，从小到大从没不是学筷子用筷子长大的人，我看刀叉技术也不咋地嘛。我不知道你刚才是说是什么说了什么的。翻面。行。称。我觉得这个视频放给你朋友看，估计他们都会觉得你逊吧。我说就觉得你特别倍儿倍儿什么倍儿线。昨天他学到新词倍儿线。好 ，stop。看看，我要吃个鸡胗。鸡胗。好 ，stop。